什么手势我袂用个看？哦，主凡，我毋是讲袂用去看啦，我是讲，咱遮亲友拢还袂看过，你敢好意思？你家己先看。哦，这有什么要紧啊？啊，我看就念，互因听，毋是共款。来，摕来我看。嘿啦。对，来，看来念，互因听。我先看。这规条死筋担架呢，是要安怎看？主凡，哎呀，主凡，杨秀已经酒醉啊嘛，你毋着赶紧叫人送伊转去。我哪有醉？敬明，将杨小甲伊送转去。无醉啦，甲你讲，我无醉，歹势啊，我先走，无醉啦。大家拢等要看三公主的死，等即马三公主的死拢耽落啊，安尼是要安怎咧？要无，再请三弟，搁再做一首。对，主见啊，恁大嫂的话你是袂用个无听哦，只好着搁辛苦你啊。是。大公主，今仔日有酒有诗，咱应该爱尽欢而散啊！你若安尼讲，小等的三弟爱加甲伊敬几杯啊。当然咯，来，请。请大哥过。公主敬爱客，将色不知皮。青叶游西园，飞转相对水。明月定清景，客宿正参差。秋菊披重坡，珠花冲绿衣。尖鱼摇青坡，好鸟鸣高枝。神飘接丹国，轻捻随风意。飘飘凤子意，千秋中绿丝。好诗啊！好诗！来，三公主，干。飘飘凤子意，千秋中玉丝。主见，你的心情我明白，我知影你真痛苦。其实，我嘛是甲你同款真痛苦。我伫个唱，完全拢是假出来，你知无？来人啊！来啊！叫三弟甲伊扶转去。啊是。我酒醉，我无醉，我讲我大姑娘，你给我插倒位？哎呦，三公主啊，这暗啊啦，虽然你无醉，嘛是都爱转来。人家小夫人伫房间咧等你呢，转来啦。我要转来转。我若是带袂食，迄间新吧，就是我的，我要转来倒。你甲我闪开，别食！三公主啊，别食！较细声咧啦，若去人听着就惨呢。不明，失去袂食，我要找袂食，袂食！声嘛，你叫人听着。我唔惊，什么人我都唔惊，你唔惊，我会惊啦。哎呦，别惊！我要找袂食。行好啦，行好啦。你家开吧，讲要搁食就好啊，咱唔食就好啊，咱唔食。会食，哎，你说你。会食。
啦？无啥物啦，酒醉啦。小夫人夜深咯，在下顾事。杨主公，真多谢你，敬妃啊送伊出去。行。主公，主公，对啊，你等下。对啊。你来。你哪会伫遮咧？我一直拢伫遮等你啊。玉姐，你别离开我，你答应我。玉姐，你答应我，玉姐。玉姐。我知影，你昨暗将我当作是密者。主见，你甲我讲，密者是啥物人好？主见，你毋甲我讲，我嘛又会猜伊是啥物人。是啥？你讲。主见，过去的已经过去啊，现在咱已经是夫妻，你敢免个将过去，该放我袂记的心？不可能！阿人的夫妻。互爱情，你对为妻啊，哪会冷冰冰？
在心怀，何不明辨啊？说出来。六尺为妻啊，也甘忍耐，求你莫将啊我抛开。六尺。你明明知影这是无可能，你才来讲实。你以为是安尼，我就会当原谅你？你免妄想，你有一个这好嘴啊，为达成我的幸福，断送别人的掌声。你原来是同款，害着你家己。这叫做天意，天爱接出来报的啊！我这副虽然唔好，我吹着人可是无辜，你啥都免来对待我。自从结婚以来，你无真心放一步，你竟然遐尼讨厌我，是安怎你莫早向公公说，对了这门的婚事，别来折磨我忍受袂了。我忍受袂了，对。我替别人想，你无度忍受，这辈子都我度忍受先。果然是。我可怜的囡仔，怪你投错胎。你敢知影？当你出世了后，你不但袂当甲你亲生的老爸斗阵，就是连爸囝相认的机会就无可能。囝儿，你实在袂应该来到这个世间。夫人啊！主凡，夫人啊，你哪伫咧哭？无啊，无？你是安怎？你是毋是有心啊？正是嘞，什么时阵有诶？你若无较早甲我讲诶。这毋是要大代志啊，警察嘛是让你知影。无喏，什么毋是大代志？你爱知影，这个囡仔是咱作家事业的继承人，哪会讲毋是大代志？来，遐坐，遐坐，遐坐。夫人啊，你爱较知情嘞，一定爱甲我生一个查甫的哦。打这要生查甫也查某，我嘛是天公安排的。咱要讲要生查甫的，就会生查甫的哦。我是讲笑的啦，只要这个囡仔若生出来，会叫我一声爹亲，我同款，无论查甫也查某，拢会甲伊疼。对啦，我袂用个搁陪你啊，我赶紧来去准备，甲主见送行。主凡，主见要去倒位？你遐毋知影？主见家己自愿请令，讲要随阿爹去西征，明仔载就要随大军启程咯。明仔载？嗯。三公主，你搁再伫咧想伊啊？我毋是第一想伊，也毋过就会去想，毋过袂记伊。搁再什么深妙的离女私情，也比岁月甲伊冲淡。你何必就这样真痴心呢？搁再讲，
崔夫人伊的姿容也清得绝色，你我做书记也毋是贪好色呀，伊安怎样姿色如何，甲我有无关系啊？三公主，我是为你好的，你敢知影？你安尼自暴自弃落去，对你家己有甚物好处呢？你保卫崔夫人，也应该为甄夫人着想啊！我明白，所以我自己自称随老爸出征，也希望离开这个业社，早一日将伊甲伊抹去。三公主，你会当安尼做，我替你真欢喜。虽然你的婚姻有不如意来讲，不过也有另外一方面，你有辉煌的前途，而且形象也真器重你，将来一定会立你为世主。公主，你应该爱抛弃这儿女私情，明仔载透早咱就要赶路来去了。明仔载四更咱就爱起床，我希望你会当较早休息。三公主，有啥？是，嘘，较细声咧，是阮姑娘叫我来叫你去的。你这伫倒位咧？我甲你讲。姑娘，三公主已经来啊！你这，你明仔载就要出征去，你一个去，是要去偌久咧？咱囝若出事，敢有法度看到你？我良心的苦情，我对不起我的大哥，我对不起我的大哥。你哪安尼想？大哥的主心欢喜，哪知不是亲生命？
怪你，要怪，拢是我唔好，唔是，是我害你的。我真正是一个有罪的人。我希望我明仔载出城，死在沙场，永远拢无倒转来。我祖建，你不用安尼想的，祖